疫情防疫的心声，台湾话语文字，踮厝规工秘病毒，电视手机一直用，同学朋友无联络，要等伫时会正常。疫情摊开真正凶，毋知何时阮会中，着表艰苦人发烧。阮要出门头嘛戆，种个日子爱偌久？学者医生拢毋讲，疫情中心直咧报，讲啥病毒来共存，确诊人数算万千，老人囡仔着大仙，看着心惊头来摇，毋知何时才会无。想讲要等几个月，可是确诊有够济，专家研究也毋知，着等免疫全世界。烦恼郁卒随来到，生活时间真恶过，出门人遐人会惊，咱嘛是惊别人遐，也是住厝坐梯椅，回想佚佗的日子。快乐情景无得比，脚上心动真欢喜，手机来发恁大家，要出来去互阮缀，咱拢健康无问题，只惊念着轮回，病毒无情不得已，百姓合心扣同齐，命歹毋好讲爸母。病毒袂使怪政府，防疫着爱大家来，世间友情咱嘛爱，共同创造好环境，美满家庭是咱斗。彰化县台湾语文研究推广协会柑仔店黄明赞第20220529